诺贝尔文学奖获得者、美国著名作家杜鲁门·卡普特的小说《一个圣诞节的回忆》。以下就是我为你摘选的《一个圣诞节的回忆》的片段。厨房的窗前站着一个妇人，白发剪得很短，她娇小灵活，像只矮腿的母鸡。哦，天哪！她欢乐地喊道，做蛋糕的时候到了。他这句话是冲着我说的。那时我7岁，他60来岁，我们是表亲，很远的那种，我们一直生活在一起。事情总是这样，11月的某个清晨的来临，我的这位老妇人朋友被点燃了内心的火焰，想象力也因之而欢腾起来，似乎是要为每一个圣诞季节致以正式的欢迎词。他大声地宣布说，做蛋糕的时候到了。明天要做的是我最喜欢做的事儿，那就是买东西。樱桃、生姜、香草、夏威夷菠萝罐头、桂皮、葡萄干、葡萄和威士忌，哦，还有那么多的面粉、黄油，那么多的鸡蛋、香料、调味料。可是要去买东西之前要解决钱的问题，可我们俩都没有，除了家里人偶尔给的一点零钱，还有就是我们自己捣鼓出来的各种营生赚来的小钱，比如说卖旧货呀，卖自己摘的黑莓呀，自制的果酱啊、桃干啊，还有为葬礼和婚礼扎的花圈钱。这些钱我们藏在一个古老的钱包里，钱包就在一块松动的地板下。星期六我可以拿10分钱去看电影，而我的这位老妇人朋友从来都没有去看过电影，他也不打算去。他说，我宁愿你讲给我听，巴蒂，这样想象的余地会更大。再说了，一个像我这么大的年纪的人不应该不知道爱惜用自己的眼睛啊，上帝来的时候我可以看清楚点他。除了没有看过电影之外，他从来没有做过的事儿还有下馆子、化妆、故意撒谎、让一条恶狗饿着肚子走开等等。现在吃过晚饭，我们默不作声，带着一种密谋的欢乐，从秘密藏匿处把钱包取出来，把其中的硬币倒在床上。漂亮的10分硬币最活泼，响声清脆，5分钱和25分钱被磨得像鹅卵石一样滑，可最多的是1分钱的硬币，堆了可恨的一堆。去年夏天，这所房子里的其他人跟我们讲好，每打死25只苍蝇，他们就给我们1分钱。好了，这时候黑色烤炉里塞上了炭和柴火，燃烧得像一个发光的南瓜，甘美的挑动鼻孔的香味浸透了整个厨房，弥漫到屋子里，又从烟囱里一阵一阵地飘向外面的世界。我们俩的活计4天就做好了，30几个浸润着威士忌的潮湿蛋糕正在窗台和架子上晒亮着。都是为谁做的呢？当然是朋友们啦，但不一定是邻近的朋友。事实上，大部分蛋糕都是为我们那些只见过一次面或者是素未谋面的人做的，都是些讨我们喜爱的人，比如说罗斯福总统，比如露西牧师和夫人，或者是每年来镇上2次的磨刀匠。平安夜终于来了，厨房空了，蛋糕不见了，因为昨天我们把最后一个蛋糕送到了邮局，邮费掏空了我们的钱包。巴蒂，你醒着吗？我朋友在隔壁他的房间里喊我，一眨眼他就拿了根蜡烛坐到了我的床上。哦，我一点都睡不着，
我心里像有只长耳朵的大野兔在跳。巴蒂，你觉得罗斯福夫人会在正餐的时候端上我们的蛋糕吗？我们俩挤在床上，他捏捏我的手，表示我爱你。好像你的手过去要小得很多呀。我猜我不喜欢你长大。你变成了大人，我们还会是朋友吗？我说，我们永远是。蜡烛烧得只剩下很短了，拿不住了。烛火熄灭，星夜展开，星星在窗口旋转，仿佛一首看得见的颂歌，慢慢的，慢慢的沉浸在黎明里。这本一个圣诞节的回忆，就像是作者杜鲁门·卡波特的自传。小说里的许多情节都是根据真实的事实写出来的。作家卡波特去世的前两天，从纽约飞往洛杉矶，途中他随身带着一条儿童毯子，那是和他一起做圣诞蛋糕的那个老妇人为他亲手做的。从少年时代起，这条鲜红色底子上面缀有很多方格的毯子就从来没有离过他的身边。如今假如你到阿拉巴马州的门罗威尔小镇，会在镇上的博物馆里看到这条似乎有些土气的毯子，还有一件用红黄蓝黑绿各种碎布头缝制起来的颜色怪异的衣服，这就是那位老妇人生前经常穿的衣服。在小说中，作家卡波特把它称为百纳衣。尽管他们因为时间的流逝而有些褪色，但卡波特用心血写下的圣诞节童年回忆却永远保存着当年的